要多久啊？1个多小时。1个小时是吧？对，这个就是东西砸到上面来。对，砸2个可以。就把屏幕换就行了，对，其他都好了。我知道。那我等下过来可以吗？也可以，反正1个多小时就可以好。你先去个溜达呗，都行。啊，反正你去溜达都行。好吧。好的，谢谢啊。好，拜拜。真的不打电话我搞不定。我看到几个人站在一起，他们拿着剪刀斩走我的心，擦拭我的脑袋，没有机会返回去。直到我听见一个声音，我确定是你，可你曾记得我？我带来了临切的消息，可我怎么告知你，注定是一场相遇。我记得这里是片树林，后面有个山坡，山坡上的枣树。我把枣装满口袋。我记得除了朋友，我还做过你的叔父，总喜欢跟在你的屁股后面，只是为了那几个铜钱。我记得我们曾是恋人，后来战争爆发，你上战场后就再也没有回来，直到守护到你的心。我们总这样重复犯例，却要重新开始，相互送给对方，说着来世再见，再次示意着相聚。你看这屏幕都全新，这就好了。没有的还早的嘞。我在测试。完美，搞定。最终都会相见，在
弄好了，调色。你看看，这是不是对不起？对，看看，完美。